我们家关关就是这个样子，又老实又不爱说话，什么事情都得让我们老两口来张罗着。可他性格好啊，邻里邻居的都喜欢他，又温柔又贤惠又体贴。我们家好好啊，也特别的懂事，从小到大没让我操一点心啊。真的，这学校啊，一路都是保送上来的，大学在211工程，现在又在外企工作。我觉得这两个孩子指定有共同语言。是啊，211的高材生啊，你们俩认识认识啊？介绍介绍，自我介绍。你先介绍。你跟关关打个招呼啊，妈啊，快介绍一下自己。你好，我是张文豪。我是关雎尔。哦。真好。Excuse me, do you speak English? Sorry, I know it's implying to say so, but I'm not a fan of blind dates. Me too. Guess what? I was to tell the child about this whole thing. When they told me about the dinner, I thought it's just me and my parents. 你看看，你看看啊，他们俩太有缘分了，这一见面就用英语说起悄悄话来了。是啊。So, you don't want a girlfriend? Neither do I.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to stop this situation. You are right, but how? 这孩子真好。I think we can talk with our parents back to home that we don't want a relationship now. They will understand us and not push us to be together. Okay. OK, Let's do it. OK 呀，都 OK 呀。好，饿了吧？你们俩都在一个城市里，又都是在外企工作，以后常打电话联系啊。是啊，要多打电话，多交朋友，多个朋友多条路，听见了没有？开阔视野呢。那好，一路平安。那我们就先走啦。哎，那我们就先走了。你们一路平安。好的，再见。你们走好啊！再见啊！哎，一路平安啊！再见。再见啊！哎，再见。到了家咱们电话联系。哎，好嘞，好嘞。关关，刚才那个好怎么样啊？妈，你怎么能不经过我同意就给我安排相亲呢？妈妈是没经过你同意啊，但是眼下的当务之急最要解决的事情就是这件事情，相亲。相亲怎么啦？相亲不是挺好的吗？好什么呀？你给我介绍男朋友，总得经过我的同意吧？你这擅自安排算怎么回事呢？再说了啊，人家根本就不喜欢我。胡说，他不喜欢你，你们两个一直在叽里咕噜的说那么多话，我看他是喜欢上你了，还不是让你们给逼的，逼得我连英语都上了。我刚才跟他说，就是想说我根本就不知道有这场相亲，我也不想交什么男朋友。结果这人也是一样，我都说了嘛，你们这些大人就别瞎掺和了。看，我说什么来着？这女儿大了，人家自己有人家自己的主意。停，你就别瞎操心了。停！啊，好，你说。什么情况啊？什么意思啊？搞了半天，你们刚才说的热火朝天的，是在给我们演戏呢。什么？我这不是怕叔叔阿姨尴尬吗？那个男孩也是这么想的，我们都商量好了，说这一出来呢，就跟自己的父母说实话。实什么话？甭实话，我不爱听这实话。爸妈，我说认真的。气息来了。我这今年年底，我这工作就要考核了，我这满脑子就是工作的事，我根本就没心思谈恋爱。再说了啊，这谈恋爱是我自己的事儿，你们不许瞎掺和。说什么呢？你听听说什么呢？啊？怎么说话呢？行了，别吵了，听人家关的，这是人家个人的事儿，咱们得尊重人家孩子。行了，就你宠着他是吧？就你宠他。哎呀，行了，妈，别生气啊。行了，
我呀，我是皇帝不急太监急，行了吧？不是嘛？不是。我告诉你，关关啊，你要实在不乐意去相亲，妈妈也不会勉强你，知道吧？但是妈妈有句大实话要告诉你，女孩子工作努力归工作努力，但是千万别犯你那个傻劲儿啊！啊，你得嫁个好男人，你早晚要结婚生子。你看看妈妈，找到你爸爸了吧？好男人吧？妈妈幸福吧？幸福。你怎么样啊？我也要学习。对了，你就这个样子学习啊？你就气妈妈呀？啊？整天说没时间没时间，到头来就轮到人家没时间了，老关。哎妈，你这衣服真好看！你今天怎么那么漂亮？你给我少来这套！你太漂亮了！你少来这套！怪不得能找到像我爸这么好的老公，你太厉害了！你回来啦？你真去相亲去了？怎么样？遇没遇到什么极品男之类的？哎，就是我爸妈朋友的孩子，挺正常的。樊姐呢？樊姐好像没回来。别转移话题，干什么工作的？长得帅不帅？哎，就跟我一样，也是在外企工作的。莹莹，你说这女孩是嫁得好重要，还是做得好重要呀？干嘛问我这个呀？我妈她跟我说，让我别犯傻，别一门心思扑在工作上。她还跟我说，这女孩子终究要嫁人生子的，这干得再好，也不如找个好人强。你妈说的对，我也是这么觉得的。我来上海2年了，可是我觉得每天都过得特别辛苦，过得很艰难。如果有可能的话，可以嫁到一个好人家，有房有车，想想也挺开心。可是有房有车不一定要靠男人啊，你看看安迪姐，她靠自己不也什么都有了吗？那人家安迪什么智商，咱俩什么智商啊？你就别说安迪了，就说樊姐吧。你看樊姐长得好看吧，也比咱俩聪明吧？那你说她现在不还天天去相亲吗？就盼着能够嫁个好人家。所以啊，女人工作只是一时的，只有嫁到一个好人家才是最后的出路。照你这么说，咱什么都不用干了，这一门心思嫁个好人得了。我也想这样啊，可是得有人配合我。如果现在面前站着一个高富帅、霸道总裁，他向我求婚，我肯定答应他。我就觉得这人活一辈子，得有自己的价值，这跟是男孩是女孩都没关系。你看，就像樊姐，你说以她的能力，如果她一门心思都扑在工作上，她肯定现在要房有房，要车有车，还用得着跟咱俩挤到一起去吗？也是，就像我之前一心扑到白主管身上，结果我工作也丢了，人还差点憋出毛病。可是我现在呢，我虽然没有男朋友，但是我自己管理着网店，每天卖出1-2件商品，我还觉得挺有成就感的。哎，我也是，我这原来吧就觉得自己可能学历不太好，这工作应付不来。可经过现在这几个案子下来，我对自己也有信心了。我还是想做一个像安迪姐那样的人，靠自己，要能力有能力，要工作有工作，比靠谁都强。樊姐，樊姐，樊姐，哎呦，敷面膜敷睡着了。幸亏你们叫醒我，谢谢啊，不然我这面膜就干脸上了。樊姐，对不起啊，我们不知道你在家。樊姐，我们不是要故意说你的，你别生气啊。说我？说我什么？说我坏话。傻瓜！姐姐年纪大了，得赶紧洗洗睡喽。
有什么不可以呢？饮食男女，人之大欲，当然可以。安迪，乖乖，把门打开。得手了，那么高兴？知道？你怎么知道的？跑步回来遇上本尊了。后来我又看了监控，哇，某人跟某人真的太火爆了。哪儿呢？我看看。啊！我们俩动作这么激烈呢？啊！你看看这姿势，这动作。俊男美女就是好看啊！这你也值得这么骄傲啊？那当然了，这说明我有魅力，跟我们家赵医生是天生的一对。安迪，你能把这个拷给我吗？我要拿回家自我欣赏。啊，这种话你都说得出来？这有什么说不出口的呀？我喜欢赵医生，就愿意跟他亲一亲、抱一抱啊。怎么了？要都像你跟小关一样，人类早就灭绝了。那你跟赵医生才认识多久？你喜欢他什么呢？帅呀！帅。那万一他人不好，性格有缺陷呢？哎呀，就是谈个恋爱而已嘛，想那么多干什么呀？我就是搞不懂像你们这些人，每次谈个恋爱啊，就摆出个天长地久的架势，搞得跟个着碉堡似的。不结婚就算失败，累不累呀？可是你对一个人什么都不了解，你怎么知道自己爱不爱他呢？光凭帅就觉得爱的话，那万一等到他老了，他丑了，你就不爱他了。姐，今天心情好，免费给你上一课。什么是谈恋爱啊？谈恋爱就是看对了眼，天雷勾动地火，没有什么道理可讲的。与其在那儿想东想西的，不如上前亲一亲、抱一抱，你才能知道自己心里最真实的感受。我不同意，人跟动物是不一样的，人是有思维的。就拿我来说吧，我就算交朋友，我都需要能够在精神上沟通跟交流，更何况是谈恋爱。心理医生每天跟他的病人精神上的沟通，也没见沟通成男女朋友啊。这种事情啊，想得越多越错。就像我跟姚斌吧，我们两个啊，臭味相同，什么话都能说，但是只能做普通朋友。但是赵医生就不一样了，他一出现，什么话都不用讲，我从头发丝儿到脚趾头尖都嚷嚷着想要亲他，想要抱他，这就是区别。听我的准没错。哦，对了，忘了跟你说了。既然项目进展顺利，我爸非让我回家吃饭，说要给我庆功，我是过来告诉你这个好消息的。走啦，记得拷给我哦。曲筱绡就是曲筱绡，总能把歪理讲得头头是道，理所当然，行动起来更是快如闪电。短短10几天功夫，就能从互不相识到勾搭成奸，这是怎样的狐媚功夫，又是怎样的勾搭实力？安迪不由得困扰不已。难道恋爱真的如他所说，是荷尔蒙与荷尔蒙的纯粹吸引，还是思维驱动下脑电波的共振与交流？如果亲亲抱抱才叫爱情，那安迪对起点的感觉又该如何解释呢？排骨来了！哎呀，哎，排骨！哎呀，潇潇，这可是你爸亲手做的，那肯定比外头饭店好吃，多吃点啊！最近太辛苦了。哎呀，我女儿这么能干，当然应该犒劳了。潇潇啊，最近我走到哪儿都有人提起你来，说是从国外回来啊。哎，就是不一样。哎呀，比当年你爸的能力还强。哎呀，照这样下去，用不了多久啊。我和你妈就该退休了。来，不过是运气好才拿到了 JA 的这个项目，至于这么夸张吗？
再说了，人家夸2句你们就当真了，丢不丢人呢？怎么有什么丢人的？啊，你管理公司那么久，业绩远近评评不丢人，你妹妹靠着自己的能力谈成生意，反倒丢人了。你呀，好好跟你妹妹学，自己的公司自己负责，别一开口就向总公司要贴补。负责就负责，GI 这个项目本身就谈的差不多了，他就是占了个现成的便宜，没什么了不起的。是，我没什么了不起的，但总比某些人亏了好几百万还瞒着家里人强。这是我前2天朋友发给我的，他们全家都在银行工作，说我哥想借贷500万，问我他公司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我就托人查了一下啊。原来他挪用公司的钱，跟人玩期权，输得血本无归，又怕董事会看出端倪，只好找银行借贷，把账做平了，先蒙混过关再说。曲潇潇，我跟你有什么大仇啊？你这么在背地里搞我？曲莲姐，到底是怎么回事？你给我说清楚。是，我是亏钱了，我亏钱了。可是你以为你女儿就清清白白的吗？她在跟的这个项目是一个叫姚斌的人介绍给她的，她要不是跟人家有一腿，人家能这么尽心竭力的帮你吗？啊，我还听我杭州的朋友说了，你打着谭宗宁的旗号，在那各种拉拢人脉，天知道你是怎么去勾搭这些人的。给我闭嘴！潇潇是你妹妹，你这么说她自己就不会不好意思？缺乏诚信，逃避责任，遇到挫折的时候不像个男人，想着该怎么面对、怎么解决，反而只知道拖你妹妹的后腿。我对你也没少费心思吧？怎么养出你这么个东西了？曲莲姐，你给我听好了，明天立刻把2个公司的真实账目给我交上来。之前我给你买的房子和车都把它卖了，补足亏空，还少的部分由我给你再出，以后从你的公司里扣。如果再被我发现你挪用公司的资金，你这个总经理也不要当了。我们曲家丢不起这个人。哼。在干嘛呢？早餐，顺便1心2用。考虑好了没有 ？Yes or no？ 还有2天就回来喽。正在考虑，但还需要一点时间。别考虑太久啊！以我的经验，有的时候考虑问题啊要用心，不能用头脑。尤其问题涉及到我，更是如此。Hello， 安迪，到我别墅来一趟吧，我有事跟你说。好，我现在过来。